要不我就直接讲王建国吧。大家好，我是李雪琴，非常感谢你们今天能来见证我的淘汰。其实上一场我就感觉我要淘汰了，当时我在台上一顿乱喷，从导演到演员到李诞挨个喷一遍，像缺心眼儿似的。完了我还晋级了，晋完级今年让我讲遗憾，我现在最大的遗憾就是人得罪完了，比赛还没有结束。哎，真好，节奏好就起来了。我就不明白，你说半决赛了为啥让我们讲遗憾呢？你让那淘汰的40个人上来讲啊，我遗憾啥呀？大家好，我李雪琴，我一不小心进前十了，不可太遗憾了。我实在不知道讲啥了，我就去问我妈了。我说妈，你这辈子到现在有啥遗憾吗？我妈一下就慌了，是我体检结果出来了吗？你说实话吧，我能挺住。我妈这个人吧，特别在意自己的身体。有一回她把腰摔断了，他就觉得自己要死，然后他就把我家所有银行卡密码全给我了。3个月之后他出院了，出院后第一件事坐着轮椅上银行把密码改了。我说你至于吧，你自己亲闺女你防成这样。我妈说怎么不至于，你姥的钱就这么没的。之前我在北京过得确实不咋太好，我妈也不知道在哪个骗人的公众号上看见的，跟我说，闺女，宇宙是有尽头的，生命的起点就是终点。我说你现在都到这个层次了吗？爱因斯坦都不敢说死的事儿，你就给定了。我妈说，哎呀，你没听懂啊，你思考，生命的起点就是终点这句话什么意思？我说什么意思？她说还什么意思？那意思就是混得不好你就回老家得了。我家是铁岭的嘛，从那以后啊，我失恋了，我妈说回铁岭吧，工作黄了回铁岭吧，微博掉粉了回铁岭吧。爱因斯坦怎么想的根本就不重要，在我妈眼里宇宙的尽头就是铁岭。哎，到王建国了。这是还没抢呢，还我和王建国的事儿你们也都知道了。我妈也知道了。还能这样啊？我妈还听说王建国是盘锦人，就问我，你说宇宙的尽头有没有可能是盘锦？我说妈，那宇宙的尽头必须得在东北呗，那爱因斯坦唱二人转出身的吗？我妈说那咋的，咱东北多好啊，地大物又博，还有王建国。爱因斯坦肯定是没有想到他去世65年之后，在神秘东方的辽北黑土地上，有我妈这样一个红颜知己，把她一辈子都没想清楚的问题解决了。其实今年啊，我真的离开北京回铁岭了，很多人知道了之后特别的惊讶，跟你们差不多，那个表情就仿佛这个事儿不是我从北京回到了铁岭，是我本来马上就跟吴亦凡结婚了，突然决定跟王建国私奔。那追着撵着就问我呀，离开了北京你不遗憾吗？
说的像我曾经得到过北京一样。对北京来说，我连个备胎都不是，我为他奋斗，为他攒钱，为他付出青春。我走的时候我还跟他说再见了，他也说你谁呀。我回铁岭居然还有人嘲笑我，啊，你回去干啥呀，铁岭连个地铁都没有，你说一个破地铁有什么好自豪的呀。北京好，大环线上下班左一圈右一圈，日复一日，圈复一圈，宇宙都有尽头，北京地铁没有。太厉害了。更过分的是还有一群人，我在北京的时候他说北京不好，压力大，我离开北京了又说北京多好，机会多。我就感觉就这些人，他们活着唯一的目的就是告诉我，生而为人你很遗憾。很多人吧都觉得只有在北京才能实现他们的梦想，今天我就冒昧的问一下，你们的梦想是举办奥运会吗？反正我的梦想铁岭就能实现，我就想要锅包肉、熏鸡架、铁锅炖大鹅。所以你们真的不用再为我感到遗憾了，你有你的选择，而我选择王建国。谢谢大家，我是谢谢。怎么肯定也是我。选择学习歌手。啊，今年真的是有很一些奇妙的经历，比如说前一段时间我们大学让我回去做一个成功经验分享，我都懵了，我说我这个成功是不是太偶然了呀？老说你就往普遍的讲呀，你又讲讲咱们这个材料专业是怎么在你成功道路上帮助你的。我当时想了想，我说我这个头发确实在学咱们专业的时候掉的。就脱口演员真的没办法做这种分享，你想我去了说啥，我说同学们上课一定要认真听讲，因为你一走神就接不住梗了。老师还跟我说你就讲讲努力才是你成功的关键，我说关键是我也不是靠努力长成这样的呀。我真的其实这些励志的东西啊，我考研的时候就特别喜欢，当时我考研的时候最火的一个视频就是一个老师在那说你这个年纪你睡得着觉。就这个老师他是教啥的我现在都不知道，但他让所有考研的人都睡不着觉了。我第一次听到这个话的时候我热血沸腾，直接设成闹铃了，每隔五分钟老师就出来一次，你睡得着觉，你睡得着觉。老师喊了20多次我还睡得着觉。后来就他只要一喊我就把他按掉，就最后就变成了你睡你睡。真的考研的时候那时候要看那些教学视频，也是老师在里边给你讲讲知识点再励志一会儿，结果我就光挑励志的部分看了，就励志半小时学习10分钟，看完做题还是啥都不会，但浑身都是劲儿。热血沸腾的不会呀，有时候真的就这一科的励志都不够了，我有时候学数学的时候得看英语励志，就我同桌看见都懵了，说志胜你是看不懂这个 sin 和 cos 这两个单词是吗？大学真的很热血，我还跟着我们班篮球队去打篮球，真的当替补，就是其他人的身高平均身高1.88米，我1.71米，就我混在其中，就是看了之后你说这个人他在篮球上一定有过人之处。看
了一会儿，你就发现，哎，我都不会过人。真的，有一次我们的中锋受伤了，他们让我上去防对面1.91米的中锋大个，给我说这个战术叫田忌赛马。我都疯了，我说田忌赛马，你是不是也得用下等马去对上等马？你这弄了条驴，这能行吗？真的，那天你别说赛跑了，差点让上等马把我踢死。大哥一个转身把我夹嘎子窝里了。我被夹着，我也不敢生气，就怕别人说我窝里横。我在那是真防守呀，他们打球还全是假动作。有一次我防守，我都没跟上，对方都走到篮下了，都没人了，他做了个假动作又把球投进了。我说你这不有病吗？这都没人，你做什么假动作，害得我在原地又跳了一下。真的，真的，大学这些热血都没有什么热血，大学最热血的还得是期末考试3天学完一学期的课热血。真的，本来时间就很珍贵了，经常找教材还花了半天，我可真是临阵磨枪，找不到枪。真的，经常就是10章的内容，前2天稳扎稳打学了1章，最后1天学了9章。最后考试也是9死1生。这个时候你就看学霸身边就全是学渣在那里嗷嗷待哺，人家学霸还负责说这个在科研上很重要，你也急了，我不想知道重不重要，你就告诉我考不考。哎呀，高等数学你只学3天，量子力学你也只有3天，关键这3天还是同一个3天。真的，我可真行，高中牛顿力学学了3年，量子力学学了3天。3天是什么概念？我都没来得及和量子纠缠。真的，所以我大学真的是热血沸腾的，啥也没干成，就我也没有资格去给大家分享啥，但是我就想给我喜欢我的大学生们啊，就录一个闹铃，就说你这个年纪你看得下去脱口秀，你看得下去脱口秀，好吧，掌声一下大家。大家好，我是木兰。一开始他们说总结赛第2轮有题目，我说都这时候了还命题作文，结果他们说题目是最后5分钟我想说，最后5分钟我想说这题目真好。最后5分钟我想这咋写跑题，咋写都不会跑题，我觉得高考语文作文题目这样多好对吧，这800字我想写为题，写800字，真的我写不出稿。我刚才说论道蹦极什么，还我还去海边去找灵感，本来还想我说一坐一天会不会有人认识我看我啥的，结果就海边那个救生员总看我。我觉得这人这么痛苦是不是想跳海啊，但这文化水平也不行啊，这一封一书都来了3天了还没写完呢。其实写稿不应该去海边，因为大海不光不能提供灵感，还容易让人豁达。我在海边想一天稿没想出来，人想开了。我觉得做大王有什么意思，我想做大海。大海多好，天天涨潮退潮，涨潮的时候上来说看看这人写成什么样吧，就我一看什么玩意儿，退潮了。真的，大海说像你这种人我见多了，就在这个地儿上一个这么想当大王的，那还是齐桓公。我说那大海你知道吗，齐桓公跟脱口秀大王有什么共同点啊，
他们都得靠管仲。太硬了。最后一篇了对吧，就想让管仲们快乐快乐。真的写不出来，我跟导演说我真写不出来了，导演说没事想开一点，我说行那就不写了，他说哎呀你想的太开了，我这一天天的要我想开都又不能想的太开，我这一天天活得含苞待放的。男人花摇曳在红尘中。一样对吧，我现在也不做规划，规划没有用，你想想看2019年的时候你要告诉我说3年后你会因为疫情在青岛路脱舞然后在总决赛争大王，这一句话我是一个词都听不懂，什么是疫情，怎么会在青岛，脱口大会能办到第5届，我还没拿大王呢。我之前做互联网教育的，互联网教育，你听听这俩倒霉行业。去年采访之前都是问我说，霍老师你是怎么辞掉这么好的工作来说脱口秀的，到了今年采访到说，哎，你是怎么预判到这个教育行业，按照这个趋势再过2年，哎，你是怎么预判到这个脱口秀行业。然后他们还经常讽刺我们说什么当潮水退去的时候才知道谁在裸泳，有没有想过本来人家没在裸泳，那泳裤不是被潮水带走了吗。但就今年脱口秀这个行情，我感觉我的泳裤已经开始松动了。我真的我现在就是能快乐就快乐，因为我不知道接下来一段时间我还能不能乐得出来，我现在看综艺好笑乐，尬了我也乐，我就觉得我看的已经够难受，他演的一定比我还难受吧。我们之前拍广告也是，我们出去拍广告，程璐我俩，他演唐僧我演猴，演了8个小时，我说程哥要不然咱们还是好好说脱口秀吧，程哥说你有没有想过你就是因为好好演了脱口秀才有机会演猴的。说完我心里更美，美猴玩了多好。开心开心开心。最后啊，最后我想说，最后我想说我没啥想说的，都说完了，谢谢大家，我是霍兰。大家好，我是孟川。今天的主题是退网吧我累了，我退不了，因为我天天刷短视频，大数据天天给我推一些小姐姐，然后我滑过去了，他不会以为我不喜欢小姐姐，他觉得我不喜欢这款小姐姐还给我推，大数据是对的。我老婆也不管我，因为她在忙着看帅哥，我们就属于开放式短视频，各刷各的。然后其实大数据还会给我推好多我自己的演出，我就看到底下有一条评论，口音好重啊，我回复也没那么重吧我觉得，他说你是山东的当然觉不出来，我说我是山东的你咋看出来的，他说你不觉得你打字都用倒装句吗，我说不觉得呀，我其实除了效果的工作我还在微博居委会里边兼职，就是处理一些违规的帖子，这两天节目播出之后许多脱口秀演员被骂了，但是还是希望大家吧骂他们的时候收敛一点，要不然增加的都是我的工作量。如果非要骂咱们各退一步，咱别在微博上骂，而且微博居委会是考试进去的，但是作为一个山东人怎么会怕考试。其实考试的内容就是处理各种判断，然后这是哪种类型的违规帖子，很容易选错，比如说有个很暴露的头像写着看视频什么什么网址，这属于哪种类型的违规，我一想这不属于社区福利吗。开玩笑开玩笑，这是属于违规引流，但是你要是再深入的调查一下发现这其实更属于虚假宣传。
违规的帖子大概就分这么几类，比如说40%左右是地域攻击，山东怎么样怎么样，有30%几是男女对立，比如男人怎么样怎么样，还有一些混合型攻击，比如山东男人怎么样怎么样。还有一些号就特别过分，他不违规但他夸得特别过分，就像刚才思文姐说的李诞瞎吸男友，然后说他去头可食用。但是李诞那点精华不就在头里了吗？还有人喜欢李诞的身材吗？别人这是我的马甲线，李诞这是我的下线。而且还有人说我喜欢的就是李诞的穿搭，合着你们喜欢虾皮是吧？其实随着互联网的发展，人们的沟通多了，甲状腺结节也多了，有些杠精真的什么都杠，感觉他们看个童话都会杠。比如说圣诞夜卖火柴的小女孩因为穿的太少被冻死了，底下肯定有杠精会说，我就说吧，女的穿的少了容易出事。然后为了其实治理网暴这些事儿，还有水军这些事儿，各大 APP 开始显示 IP 地址了吗？前两天看到一个吉林网友发了一个很有争议的视频，底下就有人回复说东北人怎么这样，这时候一个黑龙江网友就站出来说他是吉林的。我第一次见到因为一个网友东北地区准确的划分黑吉辽。最后他们达成了一致，说这个人是山东人闯关东过去的。但是这个措施我觉得也起了一些作用，比如说现在我有一些特别想喷的事儿，我就等我出差不在山东的时候集中回复。在高铁上收到短信大美某某欢迎你，我就知道该回复了。不知道他看见我说的啥还欢迎我不。其实现在我感觉治理网络暴力的程度还是不够的，我有一个特别邪恶的想法，就是在 ID 后边加上身份证号，但是全部糊上，你每被举报一次就给你扣开一个数。这样乍一听是不是还挺过瘾的，但这其实就是跟网暴是一样的，就是在用违法的手段治理不道的。最后呢还是希望大家上网开心，违规的事呢就交给我们微博居委会了，谢谢大家，我是孟川。哎大家好啊，今年我是做了一个专场叫做北下关啊，所以今天想跟大家在这儿聊聊北下关的故事。这个事儿源于我有点坎坷的童年，我童年转学过7次，当时在北京从西城转到海淀，转到丰台，转到朝阳，就有一阵儿我都不知道自己是在上学还是在闯关东啊。我转学的原因也很简单，就是我小的时候有特别严重的注意力缺陷，我爸我妈那会儿觉得只要能够把我转到好的学校就能够自动治愈我这方面的问题，但是没有想到越是好的学校我越是跟不上。我在好的学校跟好的同学没有任何共同的语言，课间我看的是机器猫，我那个同桌2年级的一个女生看的是傲慢与偏见，我们那个班长看的是资治通鉴。我想的是机器猫的口袋里都有啥，我同桌想的是欧洲贵族的爱情与挣扎，我们那个班长一拍大腿，就该这样建设我们的国家。我2年级我才交到我人生第一个朋友，他的名字叫做书香，他和我一样不合群，但是他不合群是因为他太热爱学习了，他热爱学习热爱到就要不是我也被其他孩子排挤，我都得排挤他呀。小兔崽子太能学了，每天中午一定要改完数学作业再去食堂吃饭，我闻着那炸鸡腿飘来的香气一问他永远就是3个字，我有错我有错。那会儿都给我逼成哲学家了，我说这个世界上谁没有错啊。但也正是这句话
书香第一次跟我有了心有灵犀的感觉，他很惊讶，说怎么你也读黑格尔啊？以为你只看机器猫呢。我最后一次转学是在三年级的时候，那一年我爸我妈突然就克服了父母对于子女教育的焦虑。有可能人就是这样，就你对谁只要足够的绝望啊，你对他就做到了真正的包容。那个夏天的夜晚，我爸把烟一掐，说出话我至今记忆犹新。我爸说，不如就给莫南一个快乐的童年吧。我妈也接茬说，是就莫南这个智力水平还有学习状态，现在不快乐以后怕是也很难再快乐起来了。我们再转学，我们心态就发生了一个180度的转变。我们一心只想找到最快乐的小学。神奇的是，我们真的找到了。那是一次阴差阳错的访校经历，就那个校长拍着胸脯跟我爸妈保证说，我们学校就是最严的小学，每天有督导老师看着孩子写作业，不写完不会放回到家去。听得我们是眉头紧锁，心情沉重，想着哎呦是白跑一趟。谁成想正是这种反应被那个校长理解成了一种质疑。校长急了，说怎么不信啊，我们可不像旁边那个北下关小学，但凡不是对自己的孩子绝望了，谁能送到那儿去啊？说来也巧，找着了。我爸我妈几乎从椅子上蹦起来，我妈握着校长的手说这句话，我觉得那个校长他从入职以来第一次听到。我妈说，感谢您的推荐，就不耽误您的时间了。我们打车就去，就等不到第二天了，我们就想看看他们到底是怎么上课的。到那儿的时候是下午3点，已经放学了。哪儿还有人啊？门口看门的大爷都说，怎么又把书包忘拿了。那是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我站在空荡荡的校园，我说妈妈，就是这里。到家了。我一生的挚友啊，我的 soul mate， 我的灵魂伴侣，全是在被结识的，就是那种突然有人懂你的感觉，就能知己。然后我上课不是走神吗，我问我同桌，我说今天早上有一道应用题我没有听清，你能不能给我再讲一次。我同桌大惊失色说，啊，咱们今天有数学课吗？就孩子动手能力那叫一个强，班里的电视机拆完了拼，拼完了拆，每次还有好多零部件落在外面，但是电视机照样正常运行。我那个同桌修车厂家的孩子，我印象很深刻，6年级的时候我们那个体育老师车坏了，是他给换的备胎。6年级说换就给换了，我们的体育老师也看傻了，眼神都变得敬畏了，连称呼都改了，师傅。您看我这机油是不是也该换了。我也是怀着感激之情写了这么一段内容。其实最开始节目组还是有点忐忑的，说你这样指名道姓会不会有点不太好啊，你知道他们不知道的是啊，现在已经没有北下关小学了。
我们学校没了。还是我爸遛弯的时候发现的，给我打一电话说，莫南你没根儿了。但我们学校也不是真的没了，我们学校是被一所市重点小学给合并了。其实有时候我真的是挺感慨的，我经常觉得我们学校就是没有赶上好时候。我们学校要是但凡扛到今天，在这么一个快乐教育的背景下，指不定谁合并谁啊。你别说重点小学了，心情不好我们连重点大学都给合并了。怎么着，北下关大学啊？要放今天，全国就三所最著名的学校，清华、北大、北下关啊。谢谢，同门来进来。大家好，我是杨丽。我在后边真的等得太着急了，你知道吧？我想说小佳讲个死亡也就算了，要聊这么久死亡啊，我头一次在死亡后边演喜剧，我也特别着急，说这是要送走我呀。对，确实现在比赛比到现在了嘛，其实你就会很容易写到自己的事儿，包括我上一集也讲了我爸去世的事儿，小佳也讲了嘛，然后这些演员都可紧张了，在开放麦演完我讲我爸去世，然后小佳又讲他爸去世，这些演员紧张的，我散场的时候我都听到有人给他爸打电话说，爸你最近身体好吗？但我那个事儿已经过去了，我现在又很轻松了。你知道我现在最大的担心就是我写不出段子，很生气。我现在常常在家对着镜子很生气，说哎呀，要是写段子像变漂亮一样简单。我说你参加的又不是选美比赛，你在这方面瞎提高啥呢？本来就很生气了，上网看一下评论更生气了，还有人说杨丽这哪好笑了，这就是凭人气进的吧。我想说他这话啥意思，他这话意思就是说我现在不光人漂亮还特别红。好了，不气你们了，不开玩笑的，写不出段子真的很焦虑，很焦虑。然后我还分析，我说为什么我这两年段子没有原来写的好了，我觉得是因为我没有文化，和刘老师不一样，写不出来。我甚至发现这个都不是在看书的时候发现的，我是在和别人约会的时候发现的。你们有晚上和男生一起在外面看过星星吗？真的就特别浪漫，满天的星星，然后你们两个并肩坐在一起，氛围特别好，这个时候你就会想说不行，我得说点什么，我得征服他，让他爱上我，说点什么。然后你就搜索你脑子里所有的关于天文学的知识，发现只能问出一句说，哪个是北斗七星啊。然后他也不知道，你知道，他就觉得很尴尬，他想转一下话题说你知道什么关于星星的诗吗？我说天上的星星参北斗。他说大哥咱俩还是赶快走。真的需要有点文化。之前我们还策划过短视频和直播，我同事问我说，丽姐咱做这个吧，得有一些个人特色，你会什么就是只有你会但是其他女明星不会的东西吗？我说喂猪算吗？然后我就收到了一个非常精彩的策划案，就是简单来说就是女明星的时尚喂猪生活。就是早上起来我先哎化着全妆，戴着假睫毛，穿着漂漂亮亮的，走在我挑高3.5米的豪华猪圈里，开启我元气满满的一天，站那儿对着猪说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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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没有骂你们的意思啊，但因为我也不能这么演，你们看不见。然后为了吸引人关注，我还得有一些戏剧冲突。比如说有一天我和猪打起来了，猪跑了，我去追它，哎呀，上演一场精彩的追猪戏。然后再结合上我最喜欢的偶像剧的剧情，就是我一边追一边大喊说不要再
跑了啦，我对你很好啊，你根本就不懂，笨猪，大笨猪。傻呀。追着追着啊，突然我被头发挡住了眼睛啊，摔倒了。这个时候天空下起大雨，雨水和悲伤同时冲上了我的头脑，我对着天空大喊说，为什么，为什么我的头发这么多但是都不掉啊，因为我用养元清、防脱育发液和洗发水一洗一浴，防脱要趁早，怕脱发就用养元清，这么好的洗发水竟然没有人用，难道你们也是笨猪大笨猪？哎呀！每一行压力都很大的，真的，我感觉现在好多人压力大到都快变态了，心里都扭曲了。我最近才发现有很多年轻人都喜欢通过钓鱼来解压，而且关键他也不吃，他钓了放，放了钓。我想你知道鱼知道得多生气吗？鱼说你不吃我也就算了，你玩我。还特别爱发朋友圈，我经常看到有一个朋友圈，女生特别漂亮，一个笑容甜美的少女，然后拎着一条奄奄一息的鱼说你看我钓的。我想说这哪儿解压呀，这多恐怖啊。更恐怖的是我跟他们去过一次，20个人整个下午就钓上来一条鱼，但是每个人都要和这条鱼单独拍照合影发朋友圈，你知道多吓人。我上一次在一个场合里看到这么受欢迎的东西还是明星。真的，我现在真的也变得很敏感，有的时候网友没说啥我就生气。有一次我在社交平台发了几张没化妆的照片，然后就评论说丽姐太喜欢你了，你的照片都缓解了我的容貌焦虑。我当时想说现在这网友说话太有水平了啊！你怎么不直接说丽姐你丑得让我好放松啊。我当然很开心能缓解大家的焦虑，但你能不能就偷偷的高兴偷偷的放松，你没有必要说出来，不光没有礼貌，甚至有的时候都有点残忍，你知道吧？就像我们现在也不会有谁跑去跟杨门说，杨门你淘汰那期真不错，我看了都缓解了我的比赛焦虑。呼兰拎着杨门发个朋友圈，你看我淘汰的。我觉得大家真的不要太焦虑，我觉得人生就是这样，就是长大以后你会发现你永远处在无休无止的比赛里，能解决这个问题的唯一办法就是不要怕输，你知道吧？输了再赢回来就好了。我很喜欢喜剧的一点就是喜剧关注的从来不是人怎么赢，而是怎么面对输，所以呢我也祝各位同事们吧以后越来越喜剧。谢谢，我是杨丽。大家好，我是鸟鸟。前几天我去拍了个时尚杂志。是的，时尚圈已经找不到人了。服装老师会频繁的给我调整衣服，每一次来他都会悄悄跟我说吸吸肚子吸吸肚子，而我都会告诉他已经在吸了。很多时候就是这样，你以为我在躺，其实我已经在卷了。今天我们聊躺和卷的话题，躺和卷怎么选？这个题目就给我们一种假象，好像我们有的选。我们之前思考过那种电车难题，是吧？一条铁轨上躺着5个人，一条铁轨上躺着1个人，问如果是你，火车该往哪儿开，是吧？但真到了社会上，我才知道，我决定不了火车往哪儿开，因为我就躺在铁轨上。我们这些脱口秀演员都躺在铁轨上，只有李诞在开火车。他想压谁就压谁，我们被李诞压，李诞被网友骂。我很少思考怎么选的问题，因为我知道每个人的选择范围都是有限的。小时候妈妈领着我进小卖铺问宝贝儿你想吃薯片还是辣条呀，
我指着老板背后说，妈妈我想要那个电视。我妈说，我是不是又给你脸了？这也让我想起我学二胡的过程。在我小学二年级的一天，我妈问我，宝贝儿，你想学二胡吗？这就是我人生面临的选择。我妈没有问我在钢琴吉他和二胡里你想学哪一个，她问的是二胡你想不想学。在二年级的我听来，这句话就是这个脸你想不想要。所以我就被迫开始学二胡，学也学不在心上。每天我妈上班前会跟我说，我去上班了，你自觉点，该干啥干啥。我就知道我该看电视了。但我也没办法踏实的看，我会焦虑自责，会想我为什么这么不自觉。所以我就会一边看电视一边拉二胡，我给电视配乐。那时候在播《家有儿女》，有一集他们一家人聚在一起吃饭，夏东海不在，我一拉就感觉夏东海再也不会回来了。但我卷了很多年二胡，好像也没什么意义，因为二胡不是一个适合展示的乐器，也没有办法吸引异性。你能想象吗？两个男生走在街上，突然一个碰碰另一个说，哎，两点钟方向，两点钟方向，有个女生在拉二胡，你有零钱吗？除了拉二胡，我也卷学习。拉二胡和做题，这就是儿时的我能为人生所做的全部准备。所以现在我的思维很简单，就是遇到困难就想刷题。包括参加脱口秀大会，我也总想，如果有一套真题刷一刷就好了，最好有一本五年大会三年模拟。每次主题赛宣布主题，我听到的仿佛都是字数800，文体不限，诗歌除外，不要退赛。有时候还有附加题，是吧？已知云南白药口腔修护含树叶搭配活性炭牙膏帮助修复口腔黏膜损伤，问如何将以上信息巧妙地融入段子。这道题我已经答完了。有的时候如果不会做呢，把题干抄下来也能得分。但我到社会上才发现，会做题也没有用，因为很多人生最重要的问题参考答案都是略。我和他能长久吗？略。我这么加班真的值得吗？略。我的人生能获得真正的幸福吗？略。我就感觉生活在嘲讽我，好像他说，你想知道答案吗？就不告诉你。略略略略略。躺和卷怎么选？我每次坐飞机都会纠结这个问题。我每次上飞机都会既带着 U 型枕又抱着笔记本，低头写稿会想，不行不行，颈椎要完了。躺着睡觉会想，不行不行，工作要完了。我这个人就是躺的时候想卷，卷的时候想躺，永远年轻，永远左右为难，一切都是最不好的安排。所以你要是让我选呢，我会选躺。但如果实在让我卷呢，我也服从生活的调剂。我希望有一天我对生活的态度能像生活对我的态度一样，就是累累累累累。谢谢大家，我是鸟鸟。你们好，我是秋瑞。刚才看到何同学在台上表演翻跟头，我都懵了。我说这咋还有绝活啊？我没有绝活是吧？给大家讲点传统脱口秀吧。我的母亲前两天给我发了一首歌，兄弟想你了。这玩意儿你咋回呀？你说我回他吧，他管我叫兄弟，不回他吧，他还想我了。我正想怎么回呢，我妈又给我拍了一段视频，看完我更懵了。你们一定在朋友圈看到过那种爹妈拍的小视频，也没有主题，也不给你剪辑，在你最意想不到的地方戛然而止。我妈那个视频开头是个女的，但不是我妈，然后从远处传来我妈的声音，老妹儿老妹儿，你给大姐在你那个位置拍张照片。阿姨接过手机发现是在拍视频，明显没反应过来，
按了一下反转镜头，一张大脸突然就出来了，配上阿姨那个惊恐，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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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然后这个视频就没有了。我妈年轻时真不这样，一般天冷了，妈妈劝你穿秋裤，有的会嘟囔你两句，有的会骂你一下。但我妈特别干练，一句废话都懒得跟我说，她直接把秋裤给我缝在牛仔裤的里边。这玩意儿绝呀，把短裤缝进去更好了，俄罗斯套裤嘛。我在上初中之前一直觉得牛仔裤应该是有两层的。我第一次在寝室换衣服给我室友吓一跳，他说你这个裤子厉害呀，还有内胆。我妈对我的关心啊，也是无死角的。我不长得挺瘦的吗？她就去给我找那种跟体重相关的偏方。有一次她看到一个偏方，就说你吃饭的时候吧，多嚼几下能减肥，然后就开始不让我嚼了。我一吃饭就在旁边骂我呀，我看你吃饭咋这么来气呀，你说你挺大老爷们儿嚼那么细干啥，那玩意噎不死就往下咽呗。我说妈，这鸡蛋总不能一口一个吧。然后前两天我去体检嘛，大夫跟我说小伙没看出来呀，你长挺瘦，牙口还挺好。我说那能不好吗？就没咋用过呀。后来大夫看到我胃部 CT 的时候眉头紧锁啊，说小伙你赶紧去做个胃镜吧，这里边好像有肿瘤。我说没事儿，应该是我早上吃了个鸡蛋。虽然今天说了这么多我妈是吧，但也不妨碍我知道我妈是关心我的，我也知道这个节目她肯定会看，所以我在这儿想对我妈说一句是吧，放心吧妈，今天我穿秋裤了。谢谢大家支持。插兜啊，哈喽。去年上节目之后，很多人说我是丧气脱口秀，然后就有一些白活找我。我说我是丧，但毕竟还是喜剧。他说是喜丧。前段时间居家，大家因为无聊，行为越来越奇怪。我对面楼的大爷，连续三天，站在阳台盯着我看。第四天我实在受不了了，换回了男装。谢谢。那两个月我一直在回忆过去，我上学的时候同学们为了不写作业会想各种办法。有一次老师收作业，我同桌站起来说自己来的路上遇到了一个蒙面劫匪，把他作业本抢走了。我觉得他太笨了，连我都认不出来。有一段时间我的邻居是一个精神病，他住得离我很近，就在旁边的床位。他
他跟我说他有透视眼，我一点都不害怕，我会隐身。我一直在租房，租房装修一定要提前和房东商量好。我之前私自把房子的门拆了，房东很生气，因为他还没答应租给我。这不能怪我，这不能怪我，因为前一天他说一个月4000，我说3500，他说那没门，我说可以。我喜欢你们，有来有往嘛。我们继续。我觉得独居女性是一个社会问题，因为生活会很危险。我邻居甚至还买了一双男士皮鞋放在家门口，第二天就丢了。我挺难受的，我挺难受的，挤脚。我们继续啊。我在街边看到一个人卖唱，我看了很久都没给钱，他唱完看着我，你能帮帮我吗？我帮他唱了一首。我想说我们这帮人为了这个节目真的很努力，一些南方演员每天练绕口令，刘奶奶找刘奶奶买牛奶。我说你这样不对，应该是刘奶奶找牛奶奶买经典超绿牛奶。6克原生高蛋白，1瓶牛奶2倍营养。牛奶奶说这么好的牛奶我才不卖给刘奶奶。可以可以。我很怕和老板交流，公司团建，同事逼我去给老板敬酒，告诉我酒一定要比老板的低。我上去，老板，祝你长命百岁。最后分享一个我的研究成果，我发现男女的区别可以在一些小事上体现出来，比如女生看到一片湖水，第一反应是拍照。男生看到一片湖水，第一反应是打水漂。之前我约女生去西湖，她把手机给我，让我帮她拍照。我技术非常好，十连环到了对岸，被人捡走了。好在对方也是一个男生，打了回来。但他技术没我好，3下就沉底了。对，当时女生狠狠地瞪着我，我心想天哪，还好我会隐身。我会什么？会隐身。讲完了，谢谢。啊，我今年26岁了啊，今年上半年生活在上海，说实话真的有一点失控，打乱了我原来的计划。我原来计划成为一个极简主义者 minimalist， 我强迫自己搬了一次家，做断舍离，我给我的新家搞得像一个展一样，你一推门进去就一个吊灯，一个吸尘器，没了。我在我家说话都会有回声，我跟外婆打视频电话，她说你还好吗，我说还行还行还行，然后疫情就爆发了，我家空无一物啊，一尘不染。我在跟外婆打视频，想要寻求一些安慰，她开始嘲讽我。她把柜子打开，她说：“瞧瞧这些都是什么 ？”It's hope。我小时候外婆带大的，这个人你们或多或少有听说过，对吧？全中国最会量入为出的女人，我又是她省钱的重心。
我感觉他的钱就在我身上省出来的。他的教育理念跟当时提倡的也不太一样，再苦先苦孩子，再穷先穷教育。小时候从来不给我订牛奶，从来都不，其他孩子做完课间操可以领到一袋袋装的牛奶，补充一下能量，补充一下营养，只有我从小学一年级开始就有一个属于自己的保温杯，里面是外婆精心为我调配的白开水。其他的孩子身体越喝越好，越长越高，只有我嗓子越喝越亮，座位也是越来越靠前。我们那个时候放学的时间下午4点钟，很多家长都没下班，学校推出了一个托管答疑课，哎，你可以多交100块钱，多待2个小时，有什么疑问你不懂的你问老师。我外婆怎么可能给我交这个钱，3点半等在我们教室门口了。时间一到，走，我没有工作，他也没有疑惑，走。所以现在开始报复性消费，报复性生活。我一解封就跟女朋友出去玩一趟，我觉得情侣之间有机会一定要出去旅游，你们会发现你们身上有很多不合适的地方。我出去玩真的，我怎么说呢，我想事儿比较简单，我喜欢订酒店，我觉得酒店的下限就在那儿了。我的女朋友她喜欢订民宿，而且她对一种房型非常的感兴趣， loft。 好像很多女生都是这样，对不对？而且她只对里面的一个部分感兴趣。这是我最不理解的地方，这个楼梯如果在她家的门外是她最讨厌的东西，他一步都不想走，他坐地铁看见楼梯他会吓一跳。但是如果他家有楼梯，他可以在上面拍一天。而且你们觉不觉得 loft 这个发音也太具有迷惑性了， loft 你听起来就特别小资，对不对？太具有迷惑性了。如果你跟他说我给你租了一个那种南北不通透，睡觉在楼上洗澡在楼下，周围都是办公室，产权只有40年的商住两用房，他会觉得你是不是心里没我。但如果你跟他说我给你租了一个 loft， 他会觉得哦，你是要跟我求婚吗？哎呀，怎么整？洗的还行。三灯啊，三灯啊。我们是去海边玩，他租了一个海景 loft。他说我想看日出，我说我不想看。他说好，我们明天一起看。女生就是这样，她把她的计划告诉你的时候，你已经是行动的一部分了。他查询了日出的时间。5:21，他定了5:19的闹钟，相当激进这个人。就给太阳2分钟的准备时间，我要是太阳我会紧张的，你知道吧？5:19，朋友们，我一天当中最弱的时候，你可以一拳打死我。再美好的东西我都欣赏不了。他非常兴奋，非常开心，弹起来冲到露台上开始摆 pose。其实女生看日出的诉求非常的简单，对吧？拍几张好看的照片。刚才说实话，我们那天没有看见日出，因为她订的那个海景 loft 有2个露台，一个朝南，一个朝北。她说：“你怎么不提醒我？”我说：“你订的海景房，你看不见海，你不觉得奇怪吗？”我们是怎么发现的？就是我们明明没有看见太阳，但我们都觉得我们的背后越来越热。